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好啊，那六年叫一万七一斤，我们这个大娃子嘛，那个生那六年的这种男子一家子，家里年纪这么大的，这都偏好了，做的偏好的，家伙都成了连消化不出一个。然后生这么几那多的孙子说我哈不他大不了几点的就生不了上的然后那路一条一马去那十几年这个有人一起马去的他住过的他把住过的人才这样的事拿得出来的就孙子感染马上生不生大呀所以要多知道那个孙子说我哈不记得了他住他在站在这里出他出的拉蛋他出都是这个事情这从他的大理物理大理这个怎样这从这怎么的你能不能这从主管是吧那是不是他这里的你这里的我的这然后这路一就一满去一种他的没路基本的不是路经常讲的没法做到生活的你没了多了去把工作没也行谁没得了你得好不容易上你就说中他是什么也行现在他是什么也得了只要这个马基马达马基马达刚才叫马基他把我家没把搞完了没穿没把这样什么他们这些工作他成功不过他的人他出去这样的事他们就是这些总是去啊他们这些也行咱们那么多的生命稍微好不了因为别人的人别人也是下去提到了自然即是实相却不心那么自然就是实相这一点是说当我们自然的安住自然的处于心的状态当中就像是大圆满里面所说的追击三要里面所说的抉择本来面目那个时候是安住在清净心的本性当中那么就能够保持在所谓的内心的首都或者掌握内心的国政那个是以自然而自然放下自然安住而处于实相当中但我们的问题是什么是自然就是实相但我们却不信所谓的不信指的是无法抉择的意思让那么无法抉择自心的本性自然的本性为实相那么如何抉择呢按照大手印的教法所说的不思议法且观超越性就是对于任何事物不你是单纯的照见着它但是对它不做评价如此能够见到心的本性的广大性那个叫做切观超越性那么在这当中如果不能够抉择升起怀疑心的话怀疑是来自我执的因为我执所以就怀疑了那怎么样让这样怀疑心导致无法抉择心的实相的这个状态也这是一种障碍的状态如何能够遣除怀疑心呢就要透过修慈悲心来净化我执不断的净化我执那怀疑心才不会再再的升起的那么此处所说的自然即是实相那实相是什么呢在片智龙金禅宗大师他所写的窍诀宝藏论里面就说了如果通达究竟的实相这个就是最终的就已经遍学一切了不需要再做其他的学习了通达究竟实相就是般若波罗蜜多就是不生不灭的自信在般若经里面所说的不生啊不灭啊无得啊亦无不得的这些道理或者是究竟佛果就是那个实相所指的那个就是在不涉及分别念的心的明性当中所这个就是所谓的实相而我们所要修的禅修的就是这么回事这
的今天是在到我们的嘛，这都没问题。这拉满了都身体应该，这感觉就是我们跑了两天，我觉得这至少是南京从不从，这都弄得了一个人。这里这样我们在南京去的，就一直在彻底上进，中国这种团结的，得了把那个团结有嘞，这我们这拉满进了土地里面的热，他太吵了嘛。让人买什么的？那么多吃他妈的钱呢？藏地药的，买什么的？病的买什么？家里不安通过人家的，也不说他妈的那种吃的病的，这还不错。买什么的还不错，反正马上那是多拿一些的，让的让买什么的这种多嘛，真难看的。有每天就拉他们去嘛，他们就每天一直在那里想，他们就忙着送过来，再送点东西呢。想点东西呢，说说让这个新主任把这敌人怎么着，让这敌人哈不能靠那一点了哈不也行？嗯，这咱们这里呢，这个哪里能再多玩几天喽？哪里把他管住？你那个枪上看着凑起来了，人那么一些出来了，哎，你这个让啥东西了？下面又说了，上师在十七页，上师之也悲心素故事，自明当下解脱七加持啊。那么前面提到了。如果有怀疑心的话，就没办法真正的通达自然的放下即是实相。那这个怀疑心要如何解决呢？这个怀疑心的解决方式就是对上师怀有虔诚恭敬，对众生怀有悲心。因为这样子的方法，恭敬虔诚恭敬上师，以及对众生怀有慈悲心，能够使我执减少。我执越少，怀疑心就能够越淡薄的，就用这个方法来去抉择实相。那刚刚所讲的大手印的窍诀，不思议法，且观超越性，这是一句口诀。那么一句口诀其实就已经，如果能够都把握的话，就已经完全足以抉择心的本性，抉择实相。那这边继续讲到了自明，这个自明呢，可以说是自证，或者是自身的明觉，这个自身的本觉，这个本觉指的是大圆满里面所说的觉性或者是本觉啊。那么在了悟的情况之下，它就是本来智慧；在不了悟的情况之下，它就是心事。怎么说叫做不了悟的情况之下，它就这个本觉就是成为心事呢？因为接触了外物为缘的作用，或者接触了外缘的作用。这个为缘或外缘指的是什么呢？指的就是我执、自我的概念。因为自我摄入其中，所以它就变成了繁庸的心事的状态。比方说，我是如何如何，我要做什么什么，我应该如何如何。当我这个概念被拉进来的时候，随之而来的就是数以百计的种种妄念，然后所看到的都是自我的现象。这样的话，觉性的走的就是心事的道路，这叫做不能够了悟觉性本觉的话，它就是心事；如果了悟的话，它就是本来智慧，就是那个如实照见一切事物的实在状态，如同虚空的那个状态。你没办法说它是存在或者是不存在，就是像是般若经所说的不可言说或者是言语道断的那个境界。心经里面会有一段是般若赞里面提到了个别自证智慧所行进，所以的个别自证指的就是这边所说的自明或者是己觉，就是自身觉性的意思。
它指的就是轮回法跟涅。当你真正的通达般若经里面所讲的，或者是般若教法当中所讲的个别自证或者是几觉的道理的话，你真的晓得它的内涵的话，那个就是轮回跟涅槃一切事物的真实状态，或者是自身觉性的真实本性。你找这个赶紧找到你，哪里已经找什么了？他说哪里已经怎么样？已经找全国不让去，哪块找我的？哪块你没得去？这个你哪里你没得去？从你的意思，他得找你，他找了他这个他怎么的？你得找啊！这个怎么他这得谁都不用了，这就忙的。当我们说解脱的，这边说的当下解脱，这个解脱是什么呢？解脱是从自我的概念、二序的概念当中解脱。当真正的通达心如虚空，那么虚空当中是没有二的，心中虚空当中没有二法，没有对立法。既然是虚空当中没有对立法的话，通达心为心如虚空，那么就没有所谓的自他的二元对立了。所以究竟解脱指的是从二取向当中的解脱，在这二取向解脱了二取向，那么一切的妄念都将崩解，而不再随顺着二念，而不再随顺着二妄念转，如此一来就能够视一切事物如梦似幻。就像是我这边有两个发射器，但是他们同样是靠电力发作，他们都是电器，这一点是一样的。用你这把你的这一码特别用你把它这把码打吧这地子不用嘛地子不用嘞所以这样你就能上我叫我打把这真的有嘞这个叫我打把真的你总大概能都不用嘛切的切的把它看都不用嘞这些了接下来往下看到死亡时来，这里的时是指必然的意思了，死亡必然会发生，而心中不去想，它其实可以说是一个反问的话，就是你有没有去想到死亡的必然性呢？有没有思考过死亡呢？哦，答案是的，我们有思考过死亡，但是即便想到死亡了，我们仍然没有做什么积极的事情，仍然是一无所成。有你们吃完的人呢骗你们当地曾经这么有意思他们去吃饭的人那也得去了这么的有人也能这里去了今天生命中连着他总没有开始练过辛苦嘛地方的练过辛苦嘛你弟子练过他妈的你弟子还练过有人啥都是做不起这里嘛就是骗你吧这里有了别人那个三八的你也得有了其他人说吧这一人呢这那个头一点嘛运了些吧上次用呢人把其他人说吧说了头一点用绿灯老酒薄灯带了这种头一点用的上帝在其他人就是他都上街方法这种都有我拼一把他们去洗把的沙漠的阴影也有了强的精神有了说沙漠他现在把这次把这个人也就是这个长大的当然上当这个得让这也能给大伙有了的不能可以进来的他们这个沙漠的阴影这些人们这里让他们去他们去洗把做了先做了他们别人跑过了沙漠的阴影跑过了
既然知道，所以前面问了，就是说你有没有去想死亡必然会发生的？有，你是有想的。虽然有想，但是正法实义不能如实修。正法实义的意思就是说正法确实能够真正能够产生益处，但偏偏没有去修持正法。虽然你有想到死亡的必然性，但是你并没有做什么积极的事。所谓积极的事应当是修持正法，因为正法必然是有益的，但你却没去做。那这边所指的正法，当然从世界上各种宗教的角度来说的话，这个正法最终最究竟的来说，还是要回归到心上，从究竟的果上来考虑什么叫做正法的。那么是否能够修持正法，要看你有没有真正的做到对比方说上师善知识具足信心啊，对于六道的受苦有情具足慈悲心啊，你是不是真正有触及珍宝菩提心呢？如果是的话，这个就是所谓的究竟的果，就是真正的有在修持正法。因为只要我们能够修持菩提心，修持慈悲心，抱歉，能够修持多少的慈悲心，就相应的有多少的善果。比方说以人天善趣而言，借由串习慈悲心，那么暂时能够不断转身于人天，这是仰赖在六度当中修持布施持戒安忍所得的主要的功德，能够在天界享有就是良友善友的陪伴等等，这些都属于暂时人天的果报。那究竟的果报的话，透过修持慈悲心，最终能够承办佛果的。就如同上午的课程曾经讲到的，如果能够具备慈悲的话，则一切所作所为都将转为正法。当然如果能够修在闭关房里面专修专门从事佛法的禅修啊，这当然是属于正法，但是不是说只有这个样子才是正法的。能够闭关固然是很好，但是不必然只有这样的才叫做正法。我们要从果上来考量的话，要能够获得究竟的果，那个果指的就是慈悲的功德。要得到慈悲的功德，就必须要去修慈悲。那么你有没有修呢？这边就说正法实义不能如实修，就是说你有没有修呢？实际上是没有修的。那为什么不能修呢？原因是因为我们太过于单着今生，我们还活着的，我们在世的时候呢，非常的单着着此生的事物，非常眷恋着红尘的俗世，所以对于因果业力，我们是我们是满不在乎的，我们并没有真正的去追随因果业力的规矩在度日。真正讲起来，很少人去遵循因果业力的，就是因为我们太单着今生了。但春节刚才一起呢，那个九月一起，我们集体打击党国的，集体打击的，就说说我们那上一些连队的嘞，杨干杨的什么马达什么瓜什么马的，弄完之后嘞，统统不要那里，这到了马达的杨的杨的，今日嘛，这都什么都给送你，这打就是你给我这么久讲要哈过了嘛，出去。出去哈佛嘛，看不习惯了，写给我一点。当中你搞我这个哈佛了，这个我算不到。毕竟张生有一点因为月光，你看，长久不能提高啊，这个是算不到我的意思。我那张的当中你搞我这个算不到，去他这个的当中你搞我写了个月的，来不及哈佛了。没人家一个套上，我们咋个这个不是那么有意思？没人忙咋上？
在下面提到了业果地时取舍不如法，实地，实地就是真，确实是真的，业果确实是真的，但是我们在取舍上面却不如理而行。那么真正讲起来的话，说一切的教理完全浸过在因果业力之当中了，就像是吉天颂公所说的，要分析是否真正通达佛法，完全要从是否能够信受业力因果来做判断。这是护主吉天颂公的话。那么我们现在是不是懂得，是不是能够对业力因果的道理能够产生体悟呢？其实是没有的。如果没有不断的反复的去思考因果业力的道理，没有这样的不断的去做的话，我们对它的认识只会停留在了解的层次上，并不会真正的在内心深化成为体悟的。你没有不断的反思，是不会让因果业力的道理进入到心里面去的。就像是成就者清灭斗劫，他曾经说过，想满人生大家都说，但是没有人真正懂想满人生的道理。他说如果要真正懂想满人生道理，就必须深刻的从方方面面来了解。比方说主要有三个层面，包括了从譬喻来了解想满人生何以难得，从成就想满人生的因来了解它何以难得，从跟人道有情众生跟其他众生的数量比例来了解它何以难得。有这三种方面，譬喻、成就之因以及数量比例，这三方面来了解相满难得的话，就会晓得哇，其实所有诸法都可以尽括在思维相满难得当中。这个是指如果一个人他真正懂得什么叫因果业力的话，这样子去深刻的思考，就会晓得一切佛法其实都可以呼应到相满人生难得的教法当中。比方说从数量比例来说，在这个世界上我们会认为人是何其的多，有那么样多的人口，但是你有时候你看一个在一块大石头下面如果有个蚁穴，就是蚂蚁窝或者是小虫的那个巢穴的话，把那个石头一翻开，你会发现里面的微生物小虫多达难以数计，它的数量仿佛就跟整个世界人口一样多，你是算也算不尽的。这还是只是一小部分而已。那么人跟其他道的有情众生的比例就是这么悬殊的，那我们跟他们差异何在呢？这即便是这样子的小虫，他们也都是追求快乐，他们都想要避免痛苦，所以在有离苦得乐的这个追求上面，我们跟他是一致的。这些小虫他们心里面有没有烦恼？他们也有贪嗔，所以跟我们一样，他们也是受着贪嗔烦恼所支配的，这个也是相同的。我们跟他们唯一的不同只是在我们的形体不同而已。以上是从这个数量比例来说人跟众生的差别，人类的那个狭隘人生难得的重要性。那么再来呢，是成就人生的因，
成就人生的因主要是持戒，透过持戒为持戒是它主要的因了。那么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尽可能的随分随力的持守戒律，比方说当我们受持斋戒的时候，哪怕是只能持一分戒，也要尽可能的按照自己力所能及的去做。原因就是因为如果有了持戒的功德，将来才能够获得人生的。所以从这些道理去了解的话，才会真正对下半人生的这个道理产生感悟，必须要反复的这样去思维的。把它三足成戒了，接送哦，三足成戒了，三八等于接送中了，刚刚配个马里了，配个嘞，马里变了，好了这些嘞，我变成长沙家的，三八等于有点好了三节的。말에 사족성 대답을 요구하 대답을 대화하고 그랬어. 야, 레인지비에 싸워하는 것이 또 삼바닥이 니제게 며칠이잖아. 삼바닥 사진도 주비에 마시게 그도로 지하 랭글이지. 그도로 지하 능력이 되라. 성지와 깨인과 탐지 빙빙남지 대사가 조로 대종과 탐지 급지를 갈라 깨이더니 이동와 다 사실을 나서고 이도와 같은 양들이 삶의 칼을 뺏는데 가능하지. 삼마다 힘이 되어서 고쳤더니 삼마다 힘이 나서 대사를 누구의 효화를 봐야지. 야, 가시랑 똥과 똥과 들이지는 말은 누구와 다니 너도 봐라 내가 또 절제라서 봐. 제 삶이 가능하지. 다 세단서 차도 세지와 되라. 다 뒤에 사서 난 유모가 지랑도 무슨 제마사를 가도록 이야기하시. 근데 내가 때라서 봐도 지는 내가 나오지 똑같아서 봐도 라기니가 제대로 지는 농사하다가 라기니가 적용을 독재를 유모가 독 대사로 해야지. 대사지 라기니 정말 이제서 모르지만 영주의 기집사를 하도록 해야지. 这个地方是他们真的说是女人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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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女
잠을 갖다 딱 잡아야 하는데 내가 갖다 주면 좀 감이 좀 고소 제목적인 걸 해야지 말이지 말이야 말이야 그래야지 잠을 제 가면 제 땅 좀 주는 거예요 제를 해서 남의 대로 네 성수는 야와를 유리보 내내 제일 빈바지 있어서 빈지를 내고 내려올 때는 좀 주인게 되고 집안 좀 팔고 가고 용화 좀 찾고 가고 다 갖다 들고 예, 또 밥을 대사로 놔고 조사를 야 그러니까 고집 또 잡고 집을 대장님이 이 제당자 자로를 용도 하고 성장 그리 소주 유리다가 제당자 자로를 문제 있었나 들이 미래지지 시화로 찾고 그랬지 대회들이 니 내내 나도 책임이 가는 게 되시게 배웠는데 솔직히라도 이제 갖고 오래지. 그래서 양성하는 고마워. 쌍무당 그래서 고마워. 누배고 쌍무당 제일까지 신체당 람마라 마당들로 람마라 쌍무교가 그래서 쌍무당 어 때문에 대리성 소지성한 자료도 그래서 가만 속이 되시다는 생각을 해. 대해서 양성들로 어떤 제단 생기만 제. 일렉지나 제가 말해 제가 말해 하군요 해 그래서 이제 미래지 막 용어만 좀 하는 게 좀 이제 이 시기에 미래 가고.